这咱们也算，请人做了一件好事啊！好事吗？到时候他得请咱喝喜酒呢。说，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是魏庆，是魏庆！哎呀，他亲自跟你们说的，他怎么可能见我们？是啊，助理，助理，老周欠你们的钱是吧？是啊，怎么了？ 这个数应该够了吧？够了，够了。债我去还，但我还要你们帮我做件事。您说，去他们家要债。债都还了再去不好吧？啊，就是。让你们做你们就做，别问那么多好吗？行，没问题。这是他们家地址，你们俩给我听好了，只允许恐吓，绝对不能够伤人。 而且他们家只能够去一次，事成之后不能再骚扰他们。如果老周再问你们借钱，你绝对不可以再借给他。嗯，到时候老周的女儿应该会再带一些回去，就当是你们的辛苦费了。明白，好，我们只图财，哎，别的都不管。还有，我们今天的谈话绝对不能够让第四个人知道。事成之后。 给我这个手机上发个信息。好的，完事儿了，我一定给您发信息。你的经过就是这么回事，我们也就是拿人钱财，为人消灾呀！对对对对对，二哥，你怎么着，沙助理？看报纸看的，他不老提那个问题出头吗？再加上你前几天不也老上头条，所以把我这么一推，你都说，哎呀！既然你们都拿到钱了，就别骚扰我们，听到没？听到了，听到了，以后再也不骚扰我。 走走走！我困。伟清，咱俩没完。新一季主打系列的全线设计已经完成，目前正在紧张制作第一批样品。因为这次是和新晋艺术家巡然的跨界合作，自然吸引不少媒体的注意，所以新品发布会的地点也会在巡然的画展展开。 大家先休息一下。你去看一下。啊！魏鑫，你个混蛋，谁有男人？你给我出来！周小姐，魏总在开会，你不能这样大吼大叫的。我还就喊了，一会儿出来，我撞见你了。周小姐，周小姐，这边开会呢。你！周小姐，董事长在里面等你。 一大清早就在外面大喊大叫的，什么事儿啊？你小给我装糊涂，去我家要债的人是你安排的吧？是啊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你找我可以，不要去骚扰我的家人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人是我找的，可是钱是你爸借的。我已经替你爸还了钱，找个人过去吓唬吓唬他，让他不要再犯，不算过分吧？你吓唬他我不管。 可是你已经伤害到我妈了，她这些天一直担惊受怕，你知不知道？这件事是我不对，我立刻亲自登门道歉。薇安，准备车。你少来这套！薇清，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？你要这样对我？你要是早答应做我的女朋友，不就没有这些事情了吗？你别过来！我告诉你，我不会再相信你了。从之前的古董，到现在的要债。 还有你毁掉我所有的工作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你设计的，不对。从我拿到云马奖学金的那一刻起，我就掉进了你的陷阱。你太可怕了！你设计这么多，你到底是为了什么呀？得到你。我最后一次警告你，你不要再骚扰我，更不要骚扰我的家人。钱我会每个月打给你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周氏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 做我女朋友吧，对你对我都好，好好考虑一下吧。周小姐，原来你也会害怕。
害怕就离我远点儿，要不然我可不保证我不会打下去。喂，肖主任。通知来了。哦，好的。